今天哥咱哥吃羊尾巴、羊肝、羊心，就是,是哥好久没吃了，馋的不行。那你进屋煮它吧。苏亚、嗯嗯、弟弟，放锅倒水。好。哥，好了，那不挺好。吗？ 这尾巴正大八斤多呢，是挺大那个，还有羊肝羊肝下锅，放羊心儿，放一把大粒盐，弟弟盖上盖，上去喝茶。好。哇，羊尾巴熟了，这羊尾油看着真过瘾，没汁了。弟弟，你拿着盘子。好。 羊肝儿，还有羊心儿，弟弟上桌吧。好，来一人一把，开始吧。羊哥有把手链，你在做啥？趁煮肉的功夫玩一下最近超火的揪狗小游戏。这游戏我玩两天了，休闲有趣，轻松上头。听说智商一百二才能全部通关，我正卡在这儿过不去呢。 有没有这么玄乎？我看看，哥，你也想玩啊？点击左下角链接下载，三秒即玩，过关了来教教我，嘿嘿。先吃吧，吃完了再玩。嗯，先给素雅弟弟干一块羊尾巴配羊肝吃。来，弟弟。 哥，这尾巴干真好吃。嗯，多吃点来，弟弟。嗯。嗯，哥，感觉上来了，那不挺好。嗯,嗯。味道美极了，嗯、快快自己干着吃,吃。嗯。哥，我做个草原三明治，再来点韭菜花。来，干。 弟弟，你那三明治不对，嗯、哥给你做一个，羊尾巴、羊心，再切点羊肝羊<心>哎，这三个才是三明治呢。嗯，蘸点辣椒酱，蘸点韭菜花嗯，这三明治味道没治了，你们也整。嗯。 哥，这个不过瘾，我要吃。那不挺好吗？哥给你切条然后这样洗是吧？嗯嗯，好嘞，来吧弟弟。嗯、呃。看着真过瘾呐、啊。这才解馋的。哥。呃、<呼> <laughs> 没吃了。嗯。